谁和我来一场华丽的冒险？时间不多了。我来啦！我的利刃饥渴难耐。我想，收工了。召唤机甲。收工了。
我想，双倍工资。好吧，那么。小身材，我喜欢那个导火线，哪个机器工业类值得拥有？难以置信。喜欢那个导火线。我不是有意的，我是故意的。Garage 对阵 Anduin， 圣光将赐予我胜利。无胜利，无宁死。
我的利刃饥渴难耐。攻击难耐，终于逃出这该死的塔了！看吧，攻击，攻击！收工了，真不错。来吧，没用的废物！你好啊，人类！攻击！真不错。点燃导火索！那么现在，我想。立刻做出决定。
出决定。我要想一想。我要尽快做出选择。我要想一想。看吧，看吧！立刻做出决定。Garrosh 对阵 Tranda， 无人赐予我力量。无胜利，无宁死。收工了。小身材大成功。真棒！我的利刃饥渴难耐。
一击。该拥有。今晚要上演的是一幕失落的世界。结束吧，你赢了。